家人们，今天咱们聊一个扎心又真实的话题：为什么古往今来那么多革命者里，资本家最怕的不是别人，偏偏是列宁？很多人可能会说，怕不就是因为革命吗？但其实不一样，怕斯大林是怕硬拳头，怕列宁是怕到骨子里，是那种连喘息的机会都没有的直接的恐惧，还有看不到任何希望的彻底的绝望。今天咱们就把这事说透，听懂了你就明白列宁到底给资本家挖了多大的坑，不对，是拆了他们最根本的命根子。首先，咱们先搞清楚一个核心，资本家的底气是什么？不是钱，不是工厂，而是他们赖以生存的规则、生产资料私有制，是他们能靠剥削工人、囤积财富、掌控社会的整套体系。不管是以前的封建地主，还是后来的其他革命者，要么是换个统治者，要么是给资本家留条后路。可列宁不一样，他从根上就没打算给资本家留任何余地。先说说这种直接的恐惧到底怕在哪？恐惧不是怕列宁这个人，是怕他的手段，怕他那种零容忍的决绝，更怕他从不被资本的糖衣炮弹所迷惑，始终站在底层人民的立场上，对资本的剥削和贪婪绝不手软。当年10月革命后，苏俄陷入内忧外患的绝境，国内饥荒遍地，国外有帝国主义国家的武装干涉，彼得格勒的工人每天只能领到1/4磅面包，连基本的温饱都难以维持，不少老人和孩子因为饥饿失去生命。而那些手握粮食的资本家和粮食投机家却丝毫没有怜悯之心，反而趁机囤积居奇，哄抬粮价，把一块面包的价格炒到天价，眼睁睁看着老百姓饿死在街头，自己却坐享暴利。换做别人，可能会出台温和的政策调控，可能会和资本家谈判妥协，给他们留足体面和利益。但列宁不一样，他深知对资本家的仁慈就是对底层人民的残忍，所以直接来了硬的，组建武装征粮队，深入农村和城市，严厉打击粮食投机行为，颁布余粮征集制法令，明确规定农民留够自己和家人的最低口粮，剩下的粮食全部上交国家，彻底禁止私人粮食交易，断绝投机家的财路。对那些屡教不改、继续囤积居奇、哄抬物价的资本家，绝不姑息，直接就地枪决，还要6名贫苦居民作证，杜绝任何徇私枉法的可能，用最严厉的手段震慑所有企图发国难财的资本势力。这还只是开始，列宁太清楚了，金融是资本的钱袋子，工厂是资本的摇钱树，不把这些夺过来，资本就总有卷土重来的一天。所以他果断出手，把大型垄断企业、国有银行、铁路全部收归国有，废除旧货币，发行新币，直接没收了资本家的核心资产，让他们瞬间从高高在上的富豪变成了一无所有的普通人。这种打击不是循序渐进的，是突然的、致命的，没有谈判的余地，没有缓冲的空间，就像一把快刀，直接斩断了资本家的命脉。这就是直接的恐惧，怕自己的一切瞬间归零，怕自己连翻身的机会都没有。如果说直接的恐惧是怕失去现在，那彻底的绝望就是怕没有未来，怕自己赖以生存的阶级彻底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列宁和其他革命者最大的区别，从来不是没收财产，而是消灭阶级。他在帝国主义是资本主义的最高阶段里，早就看透了资本主义的本质，自由竞争最终会走向垄断，金融寡头掌控一切，而这种制度注定会被自己的矛盾摧毁。他明确告诉全世界，资本家的剥削不是天经地义，而是不合理的规则造成的；无产阶级不是天生就该受苦，而是被这套规则压榨的受害者。更可怕的是什么？列宁不只是自己搞革命，不只是在苏俄推行革命政策，他还把这种反对剥削、追求公平的思想翻译成底层人民能听懂、能共鸣的话，通过传单、演讲、报刊等各种方式传播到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，让全世界的工人、农民都彻底醒了过来。以前，在资本家的刻意宣传和压迫下，底层人民被灌输宿命论，觉得自己天生就是受苦的命，觉得资本家的财富是靠自己的努力得来的，觉得弱肉强食就是社会的基本规则，所以哪怕被剥削、被压榨，也只能默默忍受，不敢反抗，甚至还会羡慕资本家的生活。可列宁捅破了这层窗户纸，他用最直白的语言告诉每一个底层劳动者，你们的辛苦劳动创造了社会的所有财富，而那些资本家什么都不做，却靠着占有生产资料悄悄拿走了你们大部分的劳动成果。你们不是天生就该被剥削，你们的苦难
不是命运的安排，而是资本家制定的不合理规则造成的。这套不公平的规则不是不可打破的，只要你们团结起来，就能推翻资本的统治，夺回属于自己的一切。这种思想的觉醒，就像一道光，照亮了底层人民的前路，也让资本家陷入了深深的恐慌。这种思想的觉醒，才是资本家最绝望的地方。斯大林接手苏联后，虽然也对资本家很严厉，但他的核心是搞工业化，资本对他来说只是可以利用的工具，哪怕没收财产，资本家至少能保住性命，甚至可以去其他国家继续做资本家，还有翻身的可能。可列宁不一样，他要的不是利用资本，而是彻底消灭资产阶级。他通过土地法令废除土地私有制，把所有生产资料收归国有，建立无产阶级专政的苏维埃政权，用革命法庭无差别打击所有阻碍革命的资本家，从根源上消灭资本主义的生存土壤。家人们，你们好好想想，对资本家来说，最可怕的不是失去眼前的财富，不是失去一时的特权，而是失去成为资本家的可能，失去剥削底层人民的土壤。列宁的革命从来都不是要和资本家分蛋糕，不是要争夺所谓的霸权，而是要彻底砸碎资本统治的旧秩序，打破人剥削人的不合理制度，让全世界的劳动者都获得真正的解放，都能平等地享有劳动成果。苏联对他来说只是革命的一个起点，不是终点。他的目标是让这种公平正义的思想传遍全世界，让所有被资本压迫的人民都能站起来反抗。他的思想就像一颗火种，不看国界，不看肤色，只看阶级和立场。只要这颗火种烧起来，不管是欧洲的资本家还是美洲的资本家，不管他们拥有多少财富，多少权力，他们的统治都会摇摇欲坠，他们赖以生存的剥削体系都会被彻底摧毁。这也是为什么当时全世界的资本家都联合起来，疯狂打压苏俄，疯狂抹黑列宁，因为他们清楚，一旦列宁的思想在全世界普及，他们就会彻底失去生存的空间。以前，资本家可以和对手谈判，可以用利益交换，可以用军备制衡，哪怕遇到再强大的敌人，他们都有博弈的空间。可面对列宁，他们没有任何谈判的余地，因为列宁要的不是妥协，不是平衡，而是彻底的颠覆。他们怕的不是列宁的权力，而是列宁给底层人民植入的信念。一旦人民醒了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一旦就秩序被打破，他们就再也没有立足之地。总结一下，资本家怕列宁，怕的是他直击根基的雷霆手段，怕自己的财富和特权瞬间归零，这是直接的恐惧；更怕的是他唤醒了底层人民的思想，怕资产阶级彻底被消灭，怕自己再也没有翻身的可能，这是彻底的绝望。直到今天，列宁的思想依然让资本世界感到深深的忌惮，因为他当年揭示的资本主义的本质和痛点，直到现在依然没有改变。资本的贪婪、剥削的本质，从来都没有因为时代的发展而消失，反而在不断演变，以更隐蔽的方式压榨着底层人民。他点燃的追求公平正义的火种，依然在照亮着无数人前行的道路，依然在提醒着全世界的劳动者要警惕资本的剥削，要勇敢地捍卫自己的权益。这就是为什么直到现在，资本家提起列宁，依然会心生畏惧，依然会想方设法抹黑他的思想，因为他不是简单的革命者，他是资本秩序的掘墓人，是看透资本本质的先行者，是让资本家看不到任何翻身希望，陷入彻底绝望的存在。他用一生的努力告诉全世界，资本的统治不是永恒的，人剥削人的制度终将被推翻，劳动者的解放才是人类社会发展的必然趋势。